各位好，今天是 DevOps 最佳实践第六讲，我是静山啊。今天为大家分享的题目是开源开发框架与阿里云容器服务的集成。今天的内容会分三个部分，第一部分介绍一下在容器化过程中比较常用的一些开源工具链，第二部分呢是介绍一下的容器服务对开源微服务的支持，比如说 Spring Cloud， 第三部分呢是现在比较火的服务网格 Istio 容器服务对它的一些支持。好，我们先介绍工具。第一个介绍的工具叫 Derek。Derek 实际上是一个很好的一个容器化的一个工具。什么是容器化呢？就是我们把我们的应用变成容器部署到 K8S 的过程中，需要涉及的这个过程中需要哪些文件。那比如说我们需要一些 Docker file 来生成 Docker 镜像，或者我们需要 K8S 的部署描述文件来生成相应的 K8S 资源，比如说 deployment 啊、service， 甚至还有 ingress 啊、PV 啊、PVC 之类的这些资源。如果我们用了 Jenkins 来进行 CICD 的话呢，有可能还需要用 Jenkins file 来做 pipeline 等等。如果本地有了 Docker， 有 Docker compose 呢，也需要一个 Docker compose 文件来启动我们刚才比如说我们用我们来生成的这些镜像。好，这就是容器化过程中所需要的文件。不同的文件呢，它有不同的格式的要求，不同的语法功能也不是特别一样。每次呢在容器化的时候呢，都要重复的去做这些文件，显得很辛苦，所以呢我们可以找一些自动化的工具来帮忙。比如说呢，今天呢就会介绍三个自动化工具，其中第一个就是我们现在要介绍的这个构建 Dockerfile 的一个自动化工具叫 Derek。 当然了， Derek 呢并不是只能构建 Dockerfile， 它还能生成其他一些容器化过程中所需要的文件。Derek 呢是阿里巴巴开源的一个工具。这个单词的意思是起重机的意思。你会看到在这个图中很形象的表现出来，在码头上 Derek 这个起重机把不同语言的不管是 Java 还是 Python 的这个集中箱吊装到 Docker 上。那么这个就是 Derek 所起的一个作用。好，那么在详细给大家解释 Derek 的工作机理之前呢，我们先看一个录像。这个演示的作用呢是生成一段。生成一个 Spring Boot Java Spring Boot 应用，然后呢把这个应用呢容器化部署到 K8S 集群上。现在呢我们通过 start.spring.io 生成了一个 Spring Boot 一个 Web 应用，把这个安装包解开，然后进入了这个目录里头。我们呢先在里头呢添加一些代码，让这个应用呢能输出一些内容。好，启动 IDE。把这个窗口稍微调整一下。在这个代码中呢，我们先创建一个 demo book 的一个 controller。
这个 controller 呢，就是响应，对根目录的请求、根目录的访问，然后反馈一个字串儿，容器世界。好，这段代码编加完了，我们也不用编译，我们会直接用 Derek 来生成，生成 doc file 以及 K8S 的 deployment file， 并执行 Derek 的 init。然后输入我们要构建的镜像的 URL 地址 ，OK， 这个已经生成好了，所以执行 Derek up 命令。Derek up 命令呢，会根据刚才已经生成好的 Docker file 来自动构建这个镜像。我们看到这个镜像的构建已经开始了。Java 的这个构建过程呢，需要下载大量的安装包，所以呢稍微费一点时间，大家再等一下啊，稍微等一下。还在构建啊。好，第一步打包Maven build 已经做完了，现在呢镜像也已经生成了，最后一步提示是这个应用已经部署到 K8S 上了。我现在呢 K8S 呢连在容器服务上的一个连在容器服务的一个集群上，我们看一下。好，在这个 Cluster 2上呢已经有了demo book。然后是啊，好，世界你好，这个已经生成好了。Derek 这个应用呢，除了支持 Java 呢，它还支持 Python、PHP、Go 和 Node.js。它的原理呢，实际上是扫描代码所在的文件目录，然后呢根据一些语言特征进行相应的容器化的过程。那这容器化过程它会生成哪些文件呢？我们可以看到，第一呢，它会生成一个 doc file 用来构建 doc 镜像，它也会生成一个 Jenkins file 来进行 Jenkins 最基本的一个 Jenkins CICD 的pipeline， 在这里可以生成好了。还会生成一个 doc compose 文件，就是这个章鱼标志所指示的这个 doc compose YAML 文件，它呢可以在本地用 doc compose 来启动这个应用。最后呢还会生成一个 Kubernetes deployment 文件，这个 Kubernetes deployment 文件呢用来把新生成的镜像部署到 K8S 集群上。所以你会看到我们在执行 Derek init 了以后呢，就会自动生成这些文件。在刚才的演示过程中， Derek up 就会执行 K8S deployment， 执行 K8S deployment， 把这个应用呢部署到 K8S 上。好，那我们就来简单看一下生成的这些文件哈。第一个是 doc file， 这个用 Derek 生成的这个 doc file 有一个好处，它呢会把一些最佳实践，它会把一些最佳的实践 ,doc file 的最佳实践放在这里头。比如说我们仔细看一下啊，第一部分在上面部分 from maven3
JDK9。这呢，中下面还有一个 from OpenJDK9JRE。这两个呢，实际上意味着这个 Dockfile 呢是一个多阶段构建的一个 Dockfile。多阶段构建的 Dockfile 是什么意思呢？我们知道，就是在对 Java 进行编译 ，Java 进行编译的过程会生成大量的中间文件。这些中间文件实际上是不必打到最终的镜像运行镜像里头，因为如果打到最终运行镜像里头，第一它没有什么对运行态没有什么作用，第二呢它还会非常消耗体积，会让这个文件最终的镜像文件 Dock 镜像文件会非常大，所以呢多阶段就解决了这个问题。那在第一阶段呢会执行 Java 的构建过程，我们在这可以看到在 Maven 的这个基础镜像下运行 Maven Package 生成了炸包，然后呢再用一个新的基础镜像，比如下面我们就是用 OpenJDK9 这个基础镜像，从第一个环境中把生成好的炸包拷贝到这个新的容器里头，再进行一些相关的设置，包含最后比如说 Entry Point 启动的命令，那么这个 Dockfile 的一个多阶段的 Dockfile 就构成了。在这里呢还会比如说用 Expose 把容器的端口暴露出来，用 Health Check 来进行容器的健康检查等等。所以大家如果回忆我们刚才的执行过程中，其中有非常长的一段时间在进行 Java 的构建过程，拉取在编译 POM 的过程中从网上拉取了非常非常多的 Java 炸包，等于呢就是在第一阶段来进行的。第二阶段呢就非常快了，大家可能还没有什么感觉，就发现它已经生成好了。这是 Dockfile。第二部分呢是 Jenkins File。Jenkins File 呢是用在 Jenkins 上的一个 CICD 的一个文件。那什么是Jenkins CICD 的一个 pipeline 文件？那什么是一个 pipeline 呢？那就是流水线。比如说在这里头我截取了生成的 Jenkins file 的一个片段。在这里呢可以看到上面是一个环境信息，下面呢是 agent 的信息。agent 的信息就是执行 Java 编译所需要的Jenkins 的 agent。在下面呢叫 stages, 就是步骤。比如说这里头呢显示有两个步骤，第一个步骤是构建的过程，第二步骤是测试的过程。再往下呢这个 Derek 还生成了一系列的其他的步骤，我们在这里因为屏幕所限就放不下来了。所以这里会可以看到 Jenkins file 呢包含着环境信息，也包含着对一个 Java 应用，对一个 Java 应用进行处理的过程中所包含的一些流水线的信息，比如说第一步我们先进行 build 构建 Java 包，第二步呢进行测试，后面呢还可以进行预生产测试，进行一些审批流程，进行最终的发布，都可以放在这里头。所以这就是 Jenkins file。如果我们把这个 Jenkins file 也像代码一样 check in 到代码仓库里头，在 Jenkins 里头配置从这个代码仓库去获取内容，把 Jenkins 和代码仓库连起来，那并且呢把这个 Jenkins 的任务呢选择成从这个 Jenkins file 中来获取 pipeline 信息，那么一个把 Jenkins 和代码仓库关联以后呢，每当有代码提交了以后，会自动 Jenkins 会自动从代码仓库拉取最新的文件以及 Jenkins file,然后利用 Jenkins 文件自动构建好一个 pipeline, 非常方便。第三个文件呢是 Docker Compose 文件。我们知道 Docker 原生所带了一个叫Docker Compose 的一个程序，它可以在本地呢只启动多个容器，启动多个镜像所构成的容器。这里头呢就是显示了 Derek 为刚才这个 Demo Boot 这个应用它所生成的 Docker Compose 文件，我们看到它这里 service 呢只有一个叫 web 的一个 service,image 呢
demo boot，因为这个示例，这个 demo boot 在实际的生成，在实际的刚才的演示过程中，会把我刚才贴进去的镜像仓库的实际地址放进去。我这里只是示例，写了一个 demo boot，还有 POS 8080，对外执行8080端口，这是 Docker Compose file。利用 Docker Compose YAML，Docker Compose 呢，可以把这个 demo boot 应用呢，在本地实时的启动起来，非常方便。它 Docker Compose 更有用的一个，更有用的一个方法，更有用的一个功能是，你可以在本地启动用 Docker Compose 文件写多个 service，然后呢，用 Docker Compose 来进行多容器的管理。我们知道现在 K8s 实际上是最流行的编排容器编排了，所以 Derek 呢也生成了一个 K8s 部署描述文件。这个 K8s 部署描述文件会创建两个 K8s 资源，第一个是 service，对外呢暴露一个 NodePod 类型的一个 service。第二个是deployment 呢，对外呢生成，就用这个刚才我们是构建好的一个镜像去生成一个 deployment，生成 pod。在这里生成的 pod，你看 replica 等于就是一个实例。当然注意一下子，这里的 image 的地址也是示例性的写 demo boot，实际生成的呢会填入我刚才在Derek 命令行里头所写的那个 URL。好，执行了一个 Derek init 以后呢，就生成了这些文件。那现在呢，我们再回顾过来，来看一下 Derek 的一些基本的命令、基本的概念。第一个呢，就是 rigging 呢，你可以理解为就是我们常说的 build pack。它呢，可以把不同语言与框架所生成的过程呢，封装成一个不同的 rigging。第二个呢，就是命令的 command 命令的意思。那 Derek 呢，内置了 init 和 build 的命令，也可以用 up 命令来整个执行，把这个刚才生成好的文件，K8s 文件部署到源的那集群里头。第三个呢，是 detect 是探测器的意思。我们知道 Derek 支持 Java、Node.js、PHP 等多种语言类型，所以呢会用 detector 来侦测不同的语言类型，根据不同的语言类型呢来生成相应的容器化文件。下面最后简单讨论一下如何自定义。比如说我们要有一个新的语言要支持，我们就自定义一个 rigging。大家如果回忆起来，我们刚才在执行演示的过程中，在启动的时候会让你选择不同的 memory，那个实际上是我做的一个扩展。这个扩展的意思就是说，我们标准的 memory 呢会从Apache 的网站上去下载依赖包。那么呢，我做了一个对这个 Derek 的一个 plugin 的一个扩展，让生成的这个Dockerfile 所指向的这个base image 呢，其中使用了阿里的Maven 的mirror，这样的话呢，构建的速度会比较快。所以呢，详细的信息呢，大家可以参考网站。我这里给大家看一下啊。这个就是 Derek 在 GitHub 上的网站，这里呢有详细的介绍，Derek 的一些执行的一些操作，如何进行操作，然后呢文档呢也在这里头，会告诉大家如何进行使用，如何进行扩展，非常详细，也欢迎大家呢参与到这个开源项目来。好，这是 Derek 的一个简单介绍。下面我们介绍第二个工具 Compose。大家有没有注意到，
Docker Compose 是 C 开头的，那么这是个 K 开头的，所以这个单词也就意味着 K 开头的 Compose 等于 Kubernetes 加上 C 开头的 Compose。 这个是什么意思呢？就是下面这个图标所下面这个小图所表示的含义。左边的章鱼呢是一个 Docker Compose 文件，右面的这个舵就是 K8S 的 deployment 文件。那这个 K-Compose 的这个工作原理就是把 Docker Compose 的 YAML 文件转换成 K8S 所需要的 YAML 文件的格式。我们来先看一个Docker Compose 文件的是什么样。比如说这里头呢是一个包含三个 service 的一个 Docker Compose 文件，其中有两个 Redis， 一个 Redis 的 master， 一个 Redis slave， 这两个服务。这两个服务呢对外都暴露了6379的端口，用的镜像地址也列在这里头。第三个呢是一个 front end， 它对外暴露8080端口。这是一个 Docker Compose 的一个文件。我们看到一个 Docker Compose 文件可以描述多个 service， 每个 service 呢会有一个镜像来构成，但当然它也可以有不同的实例的数目来，这个 service 实际上是可以后面有不同的实例数目。这是一个 Docker Compose 文件。那么我们如何把它转换成K8S 所需要的文件呢？这里给大家贴一下演示的一个截屏，上面呢就是在装好 kcompose 的笔记本上执行 kcompose up， 有点类似于 derek up。 kcompose up 呢作用呢是执行两部分，第一部分呢它会创建一系列的它会把 docker compose 的 YAML 转换成K8S 所需要的资源定义文件，然后直接部署到 K8S 集群上。大家可能想，这 K-Compose 怎么知道我连哪个 K8S 集群啊？那实际上呢，实际上是在我本机已经装好了 Kubectl， 这 Kubectl 已经配置好连到远端的一个 K8S 集群上，也就是阿里云容器服务上的一个 K8S 集群。所以 K-Compose 直接利用 Kubectl 来访问远端的 Kubectl 所配置好的信息来访问远端的 K8S。 所以你会看到 K-Compose up 了以后，这里的显示提示的信息是把这个应用部署到 deployment 的云空间里头，同时呢成功的创建了三个 service， front end， Redis master 和 Redis slave， 也创建了三个 deployment，分别是 front end、Redis master 和 slave。 这个 deployment 和 service 已经是 K8S 的概念了，所以这里的 service 和前面 deployment 的Docker Compose 里的这个 service 是不是特别一样。然后最后一句话提示，你的应用已经成功的部署到了 K8S 上，你呢现在可以用 kubectl get deployment service port PVC 来看详细的信息。所以下面这个命令示例就会直接展示了用 kubectl 显示了刚才部署的所有的 service， 三个 service， 三个 deployment， 以及这三个 deployment 所对应的三个 pod。 我们可以看到这三个 pod 呢有下载有错误，这个镜像下载有错误，这是因为在原始的定义当中，镜像呢要从国外拉取，由于网络的问题，所以这个镜像拉取并没有成功，但是这个部署的过程是成功的。那用 compose up 就直接去把应用部署到了云端，那我们能不能改这些生成的 YAML 文件？可以的。所以呢我们呢用 kcompose convert 来生成，可以用 kcompose 来生成这些 YAML 文件，而不直接把这个应用部署上去。所以我们在这个命令行的示例可以看到，首先呢在当前目录下 list 一下，看到只有一个
.compose.yaml 这么一个文件，然后执行 kcompose,kcompose,convert, 你会看到它生成了六个 YAML 文件，其中呢有三个 service 的 YAML 和三个 deployment 的 YAML。我们在 ls 一下子会看到现在呢这个当前目录它已经有七个文件了。kcompose 生成的 deployment YAML 也是一个标准的k8s 的 deployment YAML, 在里头呢加了一些 kcompose 的一些 annotation, 比如说kcompose command, command 是 kcompose convert, kcompose 的 version 是 1.14, 这个都没有关系，因为 annotation 并不影响k8s 资源文件的执行。这个 kcompose 生成的 deployment 文件里的一些比较关键的信息，一个呢是在底下的 image 里头把对应原来.compose 中的 YAML 中的这个镜像地址复制过来，另外一个呢replica 数目呢设成了一，然后再加一些比如说port 端口以及 restart policy 的，那么这样一个 deployment 文件的一个基本框架都已经生成好了。随后呢我们可以去手工去更改这个 deployment 文件来适应我们更精细化的需求。这里贴的图里头没生成 service, 因为 service 的生成的跟这个比较类似，只不过是 k8s 的 service 资源，所以我们就在这里不演示了。好，这是 kcompose, 我们看一下kcompose 所在的网址。如果大家在网上搜 k 开头的 compose 到这个 GitHub 上呢，可以呢看到 kcompose 的一个详细的解释，在这里非常方便，看会告诉你怎么去安装，然后呢怎么用 shell 的自动完成功能。好，这就是一个 kcompose 的一个简单介绍。我们下面进入到第三个工具的介绍 ,help。现在由于 K8S 的流行呢 ,Kubernetes 的流行呢，这个所有的新兴的工具，尤其和 K8S 相关的工具呢，都和航海啊有关。所以 Helm 的意思呢也就是个舵的意思。Helm 是什么呢？在 Helm 的官方网站上，就是这里有地址列出来的。Helm 实际上是 Kubernetes 的 Package Manager, 包管理器。什么是包管理器？举例讲，我们在操作系统，比如在 Ubuntu 或者 CentOS 上安装一个软件的时候，都会用相应的包管理器，比如说 APK、APT 或者 YAR 来进行安装文件的过程。这个安装的包管理器呢，它可以把安装一个软件所需要的所有的资源都打包，然后呢让你一键命令，而且是可配置的。在 K8S 上呢也有这样的一个概念，也有这样的一个开源项目，就是 Helm, 它呢可以在 K8S 上来去把打包好的一些资源文件部署到 K8S 群上，而且进行管理。这个截屏是我从它的官方网站上去截下来的。大家可能会问，我们为什么需要打包文件？好吧，在第四讲里头，我带着大家进行把一个 WordPress 应用部署到 K8S 的群上。大家仔细回忆一下，在那里涉及到了多少个文件？当然，我们绝大部分是通过界面来操作的，但是界面操作背后也都对应了相应的 K8S 资源。我们来简单的数一下子啊。WordPress 的 deployment, 一个文件。WordPress 的 service, 还有一个文件。那么 MySQL 的 deployment service, 分别是两个文件。那么这就是四个文件了。再加上 secret config map, 这是六个文件。然后再加上 OSS, 我们共享的存储有一个 PV, 有一个 PVC, 这是八个文件。最终呢我们还定义了个 ingress,这就是九个文件。你可以理解后面呢有
五六种、七八种 server 七八种资源类型需要涉及的 deploy 文件有九个。为什么需要九个呢？那是因为在这个资源的创建的过程中，我们虽然可以把它合到一起，但它终究呢实际上是九个不同的 YAML 文件来完成这一次部署。所以呢，一个部署一个 WordPress 一个比较全功能的 WordPress 大概要需要九个 KBS 的 deploy 文件。好，那么就说一下 Helm 在这里起的什么作用。在介绍 Helm 之前呢，我们先介绍一下的整个一个基本的架构。在这个从网上找的这个架构图当中呢，我们可以看到中间这一块 Kubernetes Cluster 就有 KBS 集群，它其中这个方块叫 Tiller 呢是一个服务端，所以 Helm 的 Client 通过访问这个服务端来部署和执行 KBS 命令来部署应用。所以呢，这个应用本身呢打包成一个叫 chart 的一个东西。这个 chart 实际上就是，你可以理解 chart 就是 Helm 的 package 的Helm 包的结构一个标准。我们看一下啊，如果我们写一个 WordPress 的一个 Helm chart。它的目录结构是什么样呢？这个包的目录结构里头比较关键的两个目录，第一个是 templates 这个目录，就 WordPress 底下有个 template，所有的我们刚才说的如果九个 deployment 的 YAML 作为模板形式都放在这个 templates 底下。第二个比较重要的这个 YAML 呢是 values 的 YAML，这里头呢会把一些在前面 templates 文件目录底下的这些 YAML 文件所抽象出来的一些统一的一些参数放在这个 values 里头，那么在部署的时候呢，可以更改这些参数的值。那其他部分呢，我们就不详细介绍了啊，大家如果有兴趣的话呢，可以去看一下。所以呢，那么回到这里头，一个基本的流程是什么样呢？假定我们要想去安装一个 WordPress 应用，我们呢先拿到 WordPress 对应的这个 chart 包，在公网上都有，然后用 Helm Client 去执行 install 命令，通知 Tiller 呢去根据 chart 里头这个 template 的一些指示去联系，去通过 KBS 的 API 去访问 KBS 集群，把所有的资源文件部署到 KBS 集群上，这样就完成了一个 install 的一个过程。然后 install 完了以后呢，就可以进行利用 Helm 来进行一些简单的软件的生命周期管理，比如说用 Helm list 来看当前这个 KBS 集群上已经装了哪些 Helm，已经装了哪些 chart，Helm release，一次 Helm 的安装叫一个 release，也可以去升级一个 release，当然呢，也可以去删除一个 release。因为 Helm 的升级，尤其用 Helm 的安装、升级和删除的一个好处就是，每次都用这个 chart 包来做的时候呢，它会很完整，不会丢三，不会缺少些什么东西。所以回想一下子，我们前面呢有部署于 WordPress 是个九个文件，这九个文件都已经在 chart 里头打包好了，所以每次执行的时候呢，这九个文件都如果有变更，都会被 KBS 侦测到，然后进行相应的操作。那如果删除一个 release 也是一样的，所有通过这九个 deployment 九个 YAML 文件生成好的KBS 资源以后都会统一被删除。所以在这里呢，我列一下，如果用命令行install 一个 WordPress 是什么样？那 Helm install，然后给这个 release 起一个名字叫 my release，然后后面呢是 stable WordPress，指的是这个WordPress 这个 chart 所在的这个位置。下面呢是Helm 的一个 list 的列表，这里头呢非常细了。那最重要的一个能力就是 install。好，那通过命令行来操作的话呢，终究有些不方便。所以在容器服务 KBS 集群中呢，
我们通过应用目录这种可视化的方式呢，来管理 HelmChart 应用。所以进入到容器服务的控制台，点击应用目录，会看到我们已经把常见的非常多的开源的应用，开源应用的 Chart 包，放在这个应用目录里头。那么你点击这个任何一个你喜欢的 Chart 包，然后点击进去修改一下参数部署，那么这个应用就部署上去了。然后呢，再通过这个 K8S 就是容器服务控制台上的这个 Helm 来看，就左边那个 Helm 这个地方来看已经部署好的这些 Helm release 都是哪些。这就是如果是我们部署好了一个 Helm 的话呢，同时一看 Helm 的一个状态，怎么解读这个 Helm 的一个状态呢？那么我们一会儿呢通过一个实际的演示来给大家看一眼啊。还是进入到容器服务控制台，进入控制台了以后呢，我们在左边的导航栏往下导航到应用目录这里头。应用目录也这里比较多了哈，我们呢找到在比较靠后的位置上，应该是有 WordPress。好，这是 WordPress 这个事儿，我们点击进去。这里头呢会分两大部分，第一部分是说明，当然都是英文的，因为这是从公网上找到的一些包，但是呢进行了一些针对容器服务的一些大力云的一些更改，所以这是会介绍这个 WordPress 这个 HelmChart 的一个能力。然后呢比较重要呢是这些参数，这些参数呢在说明里也都有介绍是具体什么含义，那么我们在这里头呢我们就不做变更了，我们直接把它部署到一个集群里头。好，部署到 class 的集群 class 一集群，名空间是 default， 然后发布的名字就用它来 WordPress default， 我们点击创建。好，这个 Helm release 已经第一个 Helm release 叫 WordPress default 已经创建成功了。我们先看一下这个 Helm 这个执行的 Helm 它创建了多少个资源文件，1、2、3、4、5、6、7、8、9，这是九个文件。这里包含什么呢？MariaDB 和 WordPress 两个 deploy 文件。那么 MariaDB 和 WordPress 对外铺路 service， 然后呢，两个 PVC， MariaDB 和 WordPress 都挂载了存储卷。还有一个 config map， 就是配置参数的。还有呢，两个secret。分别呢为 MariaDB 和 WordPress 里面的输入 secret 里面的，我们可以看其中的一个 YAML， 比如说我们看一下这个 MariaDB 的 YAML， 这是通过这个 Helm 部署这个 YAML 现在生成的，部署到 K8S 集群里可以看到它的这些内容。这是关闭。好，这是一个 Helm 的部署的一个部署好的，它包含的资源类型内容。我们现在到左侧导航栏进入 Helm 里头，可以看到 WordPress Default 这个 release 已经部署好了。点击详情，还是会进入到刚才那个详情页面。然后，如果我发现我需要更新，那我们把这点改一下这些参数。举例讲，我们要把它换一个新的镜像地址。镜像的 tag， 我们给它改完，给它更新就可以了。然后最后是删除，在删除之前呢，我们先看看这个部署有没有成功。进入到左侧导航栏，进入到容器组，往下，好，看 WordPress default 和 WordPress 这个 MariaDB 和 WordPress 已经生成好了。因为它已经生成好了服务了，所以服务了对外而且部落的端口了，我们点击看一下。好，这 WordPress 应用已经部署成功了。回想一下子，我们在前面呢为了跟大家为了让大家比较了解一个部署一个应用所涉及的步骤，以及如何把一个应用逐渐云化的一个过程，所以呢我们带着大家手工在这里一步一步做的。那在这里我们可以看到，通过 HelmChart 的 package 呢，可以把前面所形成的那些 YAML 文件
打包成一个包，在这里一步，在这里一键点击就可以部署，然后未来呢也可以很容易的升级，然后完成一个比较完整的信，完成的过程我们再把这个应用删除掉。删除掉的过程中呢，我们如果看一下呢，刚才所说的生成的一些文件呢，都会统一的都会被删掉，比如说我们会看到 service 里头已经没有了，然后这里头呢还正在删除中。我们刚才呢介绍呢都是用这个包管理器来管理或部署于别人已经准备好的一些包开叉，比如说开源上的 WordPress 啊，或者是后面我们为服务中介绍的 Eureka 或者 Istio 都可以用这个叉来管理。那么如果我们自己的应用是不是也可以打包成这样的一个叉来进行用 Helm 来管理呢？当然可以啦。所以呢 Helm 有一个命令叫 Helm create， 所以你执行 Helm create后面叫 demo chart， 对吧？它就会在当前目录下呢生成一个 demo chart 目录。demo chart 目录你进去以后，一个 chart 的一个基本框架就都有了。比如说包含了 values 点 yaml， 然后在 templates 呢会放好了三个示例的 yaml， deployment in ingress service。那还有包含比如 chart 的 yaml， chart 一个以及一个 chart 目录，这一个基本的chart 就有了。你呢简单的把自己的 YAML 文件替换到这些 templates 目录里头，就可以用 Helm 来部署和管理你的应用了。当然做得更好一点呢，就把你的这些 YAML 文件中的一些公用的变量可以变的变量抽取出来放到 values 里头，这样就更完美了。好，那我们介绍了这三个工具链了以后呢，下面呢我们会进入到微服务的话题。首先呢稍微简单介绍一下微服务的概念，这个谈的已经非常多了，我们在这里呢只是简单介绍一下最基本的一些概念。那微服务呢对应呢就是原来的这种单体巨大的一个单体应用，在单体应用中呢所有的应用会放在一个进程里头，访问一个大的一个数据库，也就是原来的单体应用。那会后来发现在运维啊升级过程中处理这么一个单体应用会非常非常不方便，所以呢就有了一个服务化的一个概念。服务化呢就是把不同的模块从单体应用中的一个进程分成多个进程，然后后面呢也访问不同的数据库，组成一个 service， 这就是服务的概念。那之所以叫微服务呢，那实际上是就相对于原来 SOA 中所说的传统的服务，那么它会更敏捷一些，它的理念上呢和传统的 SOA 呢也有些不是特别一样。微服务这个概念是 Martin Fowler 提出来的，那最早在网上看到的相关的文章是 Martin Fowler 的同事写的一篇文章，那他介绍那篇文章是的题目是像运行一个像运行利用我们知道就是 Unix 中有一个很好的一个概念，就是每个应用是完成一个特定领域的内容功能，然后呢它完成的在这个领域里功能会非常非常强，但是呢它不会把整个一个业务过程全部完成，那么 Unix 呢会通过管道的机制来组合不同的命令行应用来完成一个复杂的任务。所以他那篇文章的意思就是说把一个服务把服务也像这个 Unix 的命令行一样组合起来来运行，那概念呢非常好，实际上就是把一个大的服务拆分成很系列的小服务，每个服务呢都是高内聚低耦合，互相之间呢通过这服务的编排来完成。那后来呢
马丁·福勒呢，就在他的网站上提出了微服务的这些概念。这里呢，是从这个网站上 copy 出来的，是吧？在微服务这个架构中都有哪些特点？比如说通过服务来组件化呀，然后比如说容错设计啊，啊，亚管道啊。那亚管道的意思就是说，我们这个服务之间，服务都是非常非常智能的，但他们之间的传输呢，都是不是那么智能的，就是只是把信息来传输。这个呢，实际上是对应着原来在 SOA 阶段很重要的一个目标，就是Message Bus。在微服务中呢，并不希望这些 Bus 呢具有特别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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智能化的一个，而是把这个智能呢放在这个服务端。还有一个基础设施自动化，基础设施自动化就是尽量让微服务的基础设施、微服务的运营都能自动化。微服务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概念就是它不限定语言。所以呢，理论上讲，一个大的项目中，不同的开发组可以根据自己的特长选用，以及这个问题域里头哪个语言会更合适，来选用不同的语言。不同的语言构成的这些不同的服务呢，统一协同起来，完成一个大的一个任务。我们在这里介绍呢，就不会先不介绍各个语言里头都有哪些微服务框架的支持。我们呢，先介绍一下在 Java 语言里的比较流行的一个微服务框架是 Spring Cloud。如果对 Java 程序来讲 ，Spring Framework 实际上是一个非常非常成熟的一个框架。那 Spring Cloud 呢，实际上是基于 Spring Framework 所构建出来的一套分布式的一个框架，它呢可以非常方便的实现这个 Spring Java 的一个分布式应用的一个构成。同时呢，因为有了 Spring Boot 这个非常好的一个设施，可以呢把不同的 Java 应用非常自包打包成自包含的应用炸包来进行执行。那在 Spring Cloud 里面呢，借助了 Netflix 开源的一系列的微服务的基础体系来构成了一个很好的这个基于 Java 的一个微服务框架体系。比如在这个从官网上借用过来的图里头，我们可以看到在右上角有一个服务注册，那就是 Eureka， 然后呢在前端有个 API Gateway 等等。那中间呢是这些服务通过这些注册呀，然后通过这个分布式追踪，通过这种配置，然后访问后面的这些服务，前端呢有 API Gateway 来对接，这样呢形成一个比较完整的一个微服务的一个框架体系。所以大家仔细回顾一下，那 Spring Cloud 的微服务呢实际上分两块，我们呢这里设置我们再画一个简图来表示。中间这些蓝色、绿色和棕色的框框是表示我们开发的微服务的应用，基于 Java Spring Cloud 开发的 Spring Boot 应用。周围这一圈白色的框框代表着这个基础设施，所以呢这也就映射着前面Martin Fuller 在这个微服务的体系中说的基础设施自动化的一个概念。我们把一些常见的 Spring Cloud 的一些基础组件作为基础设施部署到集群里头，比如说左侧的 API 网关用的是 Spring Cloud 的 Zoom， 上面呢有服务注册与发现用的是 Eureka Server， 配置中心呢是用的 Spring Cloud 的 Config Server， 右侧的限流与熔断是用的是Netflix Hystrix Reaper， 还有服务分布式服务追踪用的是 Zapkin。那应用的监控和日志分析呢，就是用容器服务自带的监控和日志分析的一些能力。底下呢，比如说 CICD 和应用运维，CICD 我们都很清楚了，可以是用容器服务上的 Code Pipeline 的能力，也可以呢，用我们的 Code Pipeline 的产品。还有一个呢，就是应用运维做这个应用运维的这个全生命周期的一个管理。那么这些基础的设施能力都运行在容器平台上，作为一个基础设施提供出来。下面呢，我们只需要部署相关的 Spring Boot 的应用，就可以用这些基础设施了。那怎么去
把这个 Spring Cloud 这些基础组件部署到集群里头，形成这Spring Cloud 基础设施呢，也是可以通过应用目录。在应用目录中呢，我们进入应用目录可以看到，在容器服务的应用目录里，我们内置了六个基础组件。从这里，从左到右分别是 Config Server、Yoker Server、History、Taban、Zapkin 和 Zoo。然后呢，就是对应前面在基础架构设置的那个六个基础组件。Spring Cloud 涉及的还会有一些其他的组件，那么我们暂时还没有打包放到这里头。当然，如果咱们自己也想用的话呢，也可以把那些基础组件拿下来，然后部署到这个 Glass 里就 OK 了。它们都是互相服务化的集成，可以服务化的集成的。通过在这个应用中去部署，在集群中部署这些基础组件，完成了以后呢，就可以去部署你的应用了。所以呢，我们这里以Yoker 为例，我们去介绍一下子如何来把一个 Yoker Server 部署到集群中，然后再部署一个基础应用。为什么选 Yoker 呢？我们知道在 Spring Cloud 的这个微服务体系中，服务的注册与发现 Yoker Server 起着最非常重要的作用。所有的服务之间会把在启动的时候呢，会把自己的地址注册到 Yoker Server 中。服务和服务之间要发生调用之前，先通过 Yoker Server 来获取对方服务的这个地址，然后再访问。所以呢 ，Yoker 是最基本的。那么我们来看一下子，在容器服务 KBS 机群上怎么来部署一个 Yoker， 并且部署一个 Spring Boot 应用来能用到 Yoker。首先呢，是可以在应用目录中呢去部署 Yoker。这里 Yoker 呢，在这个 chart 里头呢，在这 chart 参数里头呢，会有一些可选项。比如说我们在这里 replicant 等于2，意味着就是我们会部署一个高可用的一个 Yoker， 这个两个 Yoker 之间互为备份。镜像地址呢，我们在这里已经写好了，那么 tag 标志着 1.5.13 release， 这是 Yoker 1.5。下面 service 里头呢，有一个 enabled 等于 true， 然后 tab 等于 load balance 类型，就是如果我们把这个 enabled 等于 true 的开关打开的话呢，就会对外部署一个 load balancer 负载均衡类型的服务，那么外网呢就可以通过这个负载均衡服务去访问。如果把这 enable 的变成 false， 就是不打开一个外网 service， 那么呢这个 dashboard 呢从外面就访问不了了，必须呢在这个 VPC 内网里头来访问。好， endpoint enable 呢就是Spring Boot 的这个 management 的 feature 是不是要打进去。那True 呢，就是把这个 Yoker 的这个endpoint manage endpoint 打进去。好，这是第一步，先改参数，然后呢，在应用中部署。在从应用目录部署完了以后呢，会在你可以进入到服务，就是控制台中的这个服务这里头呢，去找到对应的这个 Yoker 的注册地址，然后呢，把这个 Yoker 的注册地址呢，去在部署下面 Spring Cloud 具体的应用的时候呢，把这个地址传给这个应用，那么这个应用启动的时候呢，就会把自己自动注册到 Yoker 上。我们在这里头呢也提供了一个示例文件，就是在进入到 Spring Cloud KBS Sample 这个项目里头呢，进入 Sample Service Yoker Client 这个项目，就会实际上把自己注册到一个 Yoker Server 里头。这是一个Yoker 实战的一样，我们实际去看一下在运行效果中是什么样。我们点击到这个应用目录里头，好，这就是 Yoker ACK Spring Cloud Yoker， 点击进去，在这里头可以看，先进行参数里头，就我们介绍那个参数，我们在这里不做任何变更。好，看一下子。在这里头呢，我们也把它部署到 Class 1里头，运行中心 Default 发布名称是这个用它 Default， 我们点击创建。好，进入到这个
创建成功了以后呢，这个 release 创建成功了，这也会展现了到底都创建了哪些东西。我们稍微解读一下这个 chart 它做了哪些事情。首先呢，它部署了两个 deployment， 部署了两个 deployment， 每个 deployment 是一个 pod。然后呢，对外暴露了一个负载均衡型的一个 service， 然后呢还有两个 config 是对应两个 deployment 的，另外还有两个内部的 service 端点，这是一个完整的一个 Spring Cloud Eureka 的一个部署。我们进入到这个 service 里头，这就跳到了这个 dashboard 里头，看见了 service， 我们点击这个外部端点。我们从这里点击当然也是可以的了哈，但是呢，这个多跳两跳还是有点麻烦的。我们实际上可以回到容器服务控制台中，然后找到这个服务，看到这个已经在这里列好了，我们布好 Eureka Service 服务，然后点击。点击现在这个 Eureka 已经部署好了，那在这里头呢，Eureka 的 dashboard 里会显示，如果有用部署进去的，会在这里显示出来。下面呢，我们就可以进入到，我们就可以用这个类似这个，用这个 sample 应用或者你自己的一个 Spring Boot 应用，注册把自己部署到 K8S 中，然后注册到 Eureka 里头，在这里头呢就能看到你的应用在这里展现出来了。然后你如果部署两个应用，它们之间呢都注册到这里头，你就可以互相进行服务发现了。Spring Cloud 我们刚才介绍了，包含了六个组件，那么这些六个组件如何部署、如何使用呢？我们在云栖博客上呢会有一个非常有一系列文章进行，这里包含系列文章呢包含六篇，第一篇呢实际上是用部署 Eureka， 第二篇呢就分布式配置管理，告诉大家怎么用部署 Config Server， 用 Config Server， 第三部分呢是 Zoom， 第四部分呢实际上是 Zapping， 第五部分是Bitstreets， 然后第六部分呢是 The Back， 在这里呢右下角呢是它的二维码，大家扫描这个二维码呢就可以看到第一篇。这文章里头每一篇呢，这系列文章每一篇呢都会把六篇文章的链接都放在里头，所以呢大家访问到其中一篇文章就可以看到所有的。我们实际看一下这篇文章。好，先进入到容器服务 Docker KVS 的公众号里头。然后点击分布式发现，好，这是第一篇文章 Eureka， 我们在这里头呢，这是第一篇 Eureka 的介绍，然后后面呢实际上是这是其他的介绍，我们在这里就不为大家详细演示了，由于时间所限。这里稍微打个小广告啊，那容器服务的 Docker 的 K8S 这个公众号呢，里面有大量的非常好的内容。在今天的这次这个培训的过程，就在今天的培训里头所涉及到的绝大部分内容在这里都有相应的博客来描述，来相应的博客文章，所以欢迎大家呢定期来访问这个博客来获取最新的信息。另外呢，我们一些产品的最新的一些能力呢也会在这里头去呈现出来，也会有文章介绍。再往下继续之前呢，我们先介绍另外一个问题，就是服务发现的一个问题。这是什么意思呢？我们设想一下这样一个场景。在一个 K8S 集群中已经部署好了一个微服务应用，我们可以是一个 Spring Cloud 的一个微服务应用，它把自己注册到外面的一个注册中心中，比如上面的一个注册中心中，在集群外面的一个 Spring Cloud 的应用，它从注册中心中获得了这个服务的地址，然后访问这个服务是会失败的。为什么呢？
如果我们把这个容器配置成 IP 地址注册的话呢，就 Spring Cloud 用 Spring Boot 中有这样的一个能力啊，它会把自己容器的 Pod IP 注册到这个注册中心去。而大家知道这个 Pod 的 IP 和这个集群所在的主机的 IP 实际上是不同的网段，而且是隔离的，所以呢主机应用从集群外面是访问不了这些 Pod IP 的。这个就是容器化和容器外的应用混合管理的时候所碰到的一个很常见的一个问题，就是这个混合管理应用服务发现实际上是有问题的。那有哪些解决办法呢？比如说我们可以通过网络配置上把这个容器地址对外暴露到主机的这个地址段上，这样就可以了。比如说我们用 host network， 我们部署一个应用用 host network， 这样呢它就容器应用就没有自己的这个网络站了，它直接用主机的网络站，这样主机外面的主机就可以访问到这个容器应用。当然这种方式并不是特别推荐。第二种方式呢，是把容器地址段设置到主机的地址单内。比如说我们在交换机上有 Mac VLAN 的支持，打开 Mac VLAN 的支持了以后呢，容器的网络呢配置成 Mac VLAN 的网络，那容器呢也可以获得对外这个主机地址段的一个合法的一个地址，这样的话在集群外也可以访问到容器了。但这个方案呢在容器服务上呢并不是特别方便，因为这些配置呢在容器在云上呢并没有。那所以还有一种思路，这个我们在云栖文章也介绍，就是把外部的 ECS 纳入到 KMS 的管理当中。但是呢这个 ECS 呢加入的集群但不运行 POD， 我们通过设置它为不可调度，那么它不运行 POD， 是可以直接运行原来的 ECS 上的一些应用就可以了。纳入到这个 KMS 集群里，那这些 ECS 呢就可以访问到这些容器了，因为它用在 KMS 里头。这是呢一些常见的通过网络上的一些设置。那么如果你用了一些特定框架的话呢，然后通过框架的角度呢也可以有一些解决思路。比如说 Double 呢也有这个问题，在 2.5.7 之前 Double 应用启动的时候，它可以向 Zookeeper 注册的是它自己容器的 IP 地址，那也有这样的问题，在集群外实际上是访问不了这个 Double 应用的。所以从 2.5.7 之后呢Double 呢新增了一个能力，就是从环境变量中读取注册的 IP 和端口。那这里呢也有一个 sample， 所以呢这样的话呢，我们可以在 KMS 部署 Double 应用的时候呢，把这个 Double 应用它设置从给它环境变量中把它配进它对应 service 的外网的访问的 IP 端口。当然你需要把 Double 应用本身外网先配置好一个 service 获取它的 IP 和端口了以后呢，在 Double 应用实际启动的时候把这个 service 的地址注册到放到 Double 设置为注册的 IP 端口。这样的话呢 Double 启动的时候把 service 的 IP 地址和端口放到 Zookeeper 里头，外面应用呢获得的是 service 的对外 IP， 就可以正常访问这个 Double 应用了。第二个呢是 Spring Cloud。 Spring Cloud 呢它可以选择用 Hostname 注册还是用 IP 注册。如果你把它的 Hostname 每个 Spring Boot 应用的 Hostname 设置成 Service URL， 然后呢在注册的时候呢选择用 Hostname 来注册，也可以达到相关的效果。所以呢这些一些和框架相关的解决思路呢，本质上呢就是在注册的时候，在注册到外面外网的这个 registry 的时候，希望外面的集群外部的应用能够访问本容器，就需要把自己的 service 注册上去，而不是把自己本身的这些 pod IP 注册上去。当然如果所有的容器应用都是在一个集群内部的
那么呢，就可以不用管这些，因为用 Cloud IP 也就能访问。所以呢，这是一个服务注册的一个小问题的一个服务注册问题的一个讨论。下面我们进入到今天介绍的最后一个环节 ，Issue。Service Mesh 最近很火了。那 Service Mesh 中呢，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概念是 Sidecar 的概念。那 Sidecar 呢，实际上就是把这个应用本身在部署起来的这 Pod 里头呢，注入一个新的一个容器，作为一个 Sidecar。它注册进来以后，会接管这个应用对外所有访问的流量。在这里边，这个示意图从网上拿的这个示意图中呢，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左边的 microservice A 和 microservice 右边的 microservice B，它们呢都有一个绿色的叫 service mesh sidecar，在 pod 里头接管了 A 和 B 自己的流量，对外流量，然后 A 和 B 之间的通讯呢，全部通过 service mesh 来进行。那下面加一个 control plane 呢，也可以做各种各样的管理工作。所以 service mesh 的意思呢？Service Mesh 是什么意思呢？服务网格。为什么叫网格的意思呢？我们看一下左边这张图哈，左边这张图绿色代表着所有那些容器，灰色框框代表这个 Pod。绿色的容器旁边的呢，蓝色就是我们刚才说的 Sidecar。蓝色的这个 Sidecar 呢，接管了所有绿色容器的网络流量以后呢，它们之间呢，会进行网络通信，我们的蓝色的这些 sidecar 之间呢，用蓝线去连接起来了。如果我们把这些绿色的容器都引掉，就到了右面这张图，蓝色的这些 sidecar 它们之间的通信呢，会形成一个网格状的一个拓扑图形啊。所以呢，这就是服务网格的概念。服务网格最重要的一个理念就是，不是简单的谈这个 sidecar 去接管一个单个的容器，而是这些容器服务之间，这些服务之间通信，它们呢形成一种网络的一个管理架构。前面上面加上一个 control plane 就形成一个控制平面，下面这些服务之间的通信呢作为数据平面。那通过控制平面来控制这些数据平面中的服务之间相互的连接关系，可以做非常非常多的服务路由啊管理之类的工作。现在服务网格有一些比较著名的一些开源项目啊，比如说 Istio，还有 Linkerd 以及 Linkerd 一些新的一些开源项目。我们在这里呢，只介绍一下 Istio，Istio 现在是比较流行的 Service Mesh 的项目，它现在也刚发布了 1.0，声称是可以生产可用了。那容器服务呢，已经支持了 Istio，也从0.8开始已经支持了 Istio，那现在1.0也已经支持了。那在这里头呢，在 Istio 里头呢，是通过 Envoy 这个代理来作为 Sidecar，同时呢，部署了一个控制平面。控制平面包含 Mixer、Istio Auth 以及 Istio Manager 等相关的组件来进行控制。那么这就是 Istio 的一个基本的架构。这张图呢是从IBM 的 DevOps 上截取下来的。如果大家感兴趣的，可以去看链接，然后看这个 Istio 的一个详细的介绍。在 Istio 1.0里头呢，随机呢还带了一个示例程序叫 Booking Fall。为什么我们要谈这个示例程序呢？就是因为这个 Booking Fall 这个程序呢，它模拟了一个比较典型的一个微服务应用，然后呢，通过这个利用这个应用呢来进行 Service Mesh 的这个功能的演示，功能非常全面，所以一般情况下在部署完 Istio 以后都会用这个 Booking Fall 来进行验证。所以这个 Booking Fall 的一个组成呢是这样的哈，前面有一个最前端有一个用 Python 写的 Product Page，也就是一个 Web 界面。右侧呢后面有两个后台服务，一个是用 Java 写的 Reviews，就是这个评论栏。下面是 Details，就是这个产品的详情内容。然后最后面呢两个 Reviews 服务呢会调不同的 Rating，就是打分的。这个 Rating 服务呢是用Node.js 来写的，
下面的 details 这些 details 都是用 Ruby 来写的。在前面呢，还通过 ingress 呢，来把这个 product page 呢对外呢连接起来，让外界呢能通过域名的方式或 IP 的方式来访问，这就是一个基本的应用。那这个基本的应用，它如何进行流量切换呢？我们呢，这些示例场景包含，比如说这个蓝色，就大家可以脑补想象成是那个 product page，就是那个产品主页。下面黄色的 V1 V2 呢，就是表示的是这些那个 reviews 那个评论服务。所以评论服务呢，有两个版本。第一，你可以把这主页呢，把所有的流量呢，配置到访问这个评论服务反配置到这个 V1 里头。那你也可以往右挪一下，可以看到把所有的对 reviews 服务的访问流入到 V2 里头。这实际上这个就实际上不同的版本，你在共存的情况下，你可以通过 Service Mesh 能力来选择到底实际提供服务的是哪种。在左下角有个 UserJSON 的这个图示例，就是说如果我想做一些含有特定条件的一些配置，比如说如果是个 UserJSON 登录的，那么呢他能看到的是 V2 的 review 服务，所有其他的用户以及没有登录的用户呢所看到的都是 V1 的服务，这样的话呢也是可以的。在 UserJSON 旁边的这个带有沙漏的这个呢，是表示就是说一个错误注入的一个场景，就是本身 product page 访问的是 V1 的服务，然后我在 V1 服务通过 service mesh 为 V1 服务对外的响应呢注入一些延时，比如说延时5秒，这样呢对每个 review 服务的访问呢都会延时5秒才会返回，这样测试这个蓝色的 product page 它的容错能力。所以右上角这个带 100% 到 0% 切换呢，这是表示就是流量切换的一个能力。比如说我要上线了以后呢，原始的服务是 V1 版本，我想把它逐步升成 V2 版本，那么原始V1 版本的 100% 的流量，我可以通过逐渐的切换，比如说从 90% 到 80%， 那么右面的 V2 呢实际上相应的从 10% 到 20% 直接到 100%， 这样呢通过这种灰度发布的方式，灰度发布流量切换的方式来实现这个 V1 到 V2 的一个流量切换。下面呢还最下面右下角是 ingress gateway， 把它对外铺入一个 ingress， 让这个 product page 对外能访问。好，那这个就是本身 Istio 所自带的 bookinfo 这个应用，它一些场景演示场景，它的演示场景比这要多了，我不会在这里一一介绍了。所以在容器服务上呢，怎么进行 Istio， 怎么使用 Istio， 那就是 Istio 实战第一步，现在 K8S 进行上部署 Istio。 我们呢在集群界面上呢提供了一个部署的按钮，这个部署的菜单，你呢点击这个菜单了以后呢选择一些可选项，就在这个集群里就把 Istio 部署好了，非常非常方便。第二步呢，部署你的 bookinfo 应用，部署 bookinfo 应用或者你自己的这个 Istio 应用来进行随后的测试。那如果你部署了bookinfo 应用的话呢，那实战的第三步当然就是验证它了。验证呢结果就是，比如说访问 reviews 服务，如果版本1的话它就只有文字，访问 reviews 版本2呢它都是黑色的五角星所代表的这种评级，版本3呢就是红色的五角星所代表的评级。通过后端的service mesh 流量的不同切换，你在前端 product page 上看到的 review 的这个星或有星或颜色的话，颜色也都不一样，从而判断出后面到底是具体哪个版本的服务提供的能力。好，我们进入到这个容器服务，给大家看一下的如何部署一个 Istio 的一个应用。
在这里呢，在集群界面，然后点击这个部署 Istio， 我们可以看到这刚才是一个选项。现在呢，因为我前面已经部署好了，所以这里面的已部署呢就灰掉了，所以你是没花时间部署的。部署完的应用是什么样呢？我们来在这里看一下。Istio 详情。Istio 后面呢也是用 Helm Chart 来部署的。从这里可以看到 Istio 部署的所有的资源类型非常非常多。这是 Istio 基础架构所需要的一些资源类型。好，然后呢你在本地呢下载了 Istio Release， 然后包含着 Istio Control 命令行以及BookInfo 失利了以后呢，把 BookInfo 部署到这个集群里头，然后呢就可以通过，好，我需要重新登录一下。实在抱歉啊，大家忍一下，这个好，验证终于通过了。我们记着刚才介绍了，在 BookInfo 里头实际上给配了一个 Ingress 的 Gateway， 让外面能访问。所以呢，你进入到这个部署好的这个 Cluster 里头，然后呢，找到对应的 Ingress Gateway 的对外访问的一个地址，比如说在这里头呢，是这个地址。因为我们实际没有部署，所以呢没有就在这里不会显示那个名字。你如果部署了 BookInfo， 并且把 Product Page 配置到 Ingress， 点访问这个 Ingress 就是 Product Page 这个 URL 就可以访问到 Product Page。 最后呢再介绍一下这个在用 Istio 中的一个几个问题哈。第一个问题就是，如果你直接在 KBS 集群上部署一个 Istio， 会出现 CPR 报错。我把这个报错的信息也贴在这里。这是什么原因呢？就 1.0 发布了以后呢，它和 0.8 有一些差别，所以它的一些资源定义发生了变化。所以在集群里头呢，如果你发现部署的时候发现这个错误，就需要执行一下这个相应的一个命令。这个在 Istio 的帮助文档中也有，而且我们在云栖文章呢也介绍了这个情况，一会儿给大家看一下。另外一个是自动注入的问题。在 1.10 之前，1.10 之前这个集群，比如 1.9 的集群是没法进行是无法进行自动注入的。所以呢如果在 1.10 之前的话呢，如果这个想做注入 sidecar 呢，就用 Istio Control Pip Inject 这个命令来执行。在 1.10 之后呢，可以支持自动注入，就是你部署 Istio 应用上选择自动注入，同时呢把对应的 namespace， 比如说 default namespace， 或者是一个专门用来进行 Istio 发布的一个 namespace 打标好了以后呢，那部署到这个 namespace 下的所有应用都可以自动注入了。这是你要注意的几个问题。一如既往呢，我们在云栖文章上发表了一系列文章来跟大家介绍一下 Istio。 那这个系列文章呢非常的详细，而且非常的有用。包含比如说我们如何部署一个应用，如何部署 Istio， 如何去部署一个 BookInfo 去来进行智能路由啊、分布式追踪啊等所有的一些练习。这个云栖博客的文章位置在这里，叫阿里云 KBS Mesh Service Mesh 实验进行时。当然这个文章写的呢稍微比较早，那当时还是直接通过 Helm Chart 来部署，当然现在也是可以了。那现在最新版 1.KBS 集群呢已经支持了我刚才跟大家在演示中显示的可以通过在集群菜单里头来部署 Istio 的应用，效果是一样的，非常方便。今天的介绍呢就到这里，我们小结一下。今天呢我们介绍了三部分内容，一部分是容器化过程中的工具链，通过 Derek 这个开源的工具呢可以自动生成容器化过程中所需要的文件，比如 Dockfile 还有 KBS Deploy 文件等等。
第二个呢是 Helm 作为 KubeS 的包管理，如何利用这个包管理来进行应用的部署、升级、管理等等。第三个是 Kcompose， 它展示了如何把一个 Docker 的 Docker Compose 文件转换 KubeS 部署描述文件。下面呢介绍的是容器服务 KubeS 对 Spring Cloud 的一个支持，基本的理念就是在应用目录中提供了一系列的 Spring Cloud 的基础的组件，我们把这些基础组件部署好了以后，在这个集群里头呢就可以利用这些基础设施运行你的 Spring Cloud 应用。最后一部分呢介绍的是 Istio 呢除了 Service Mesh 的概念跟大家简单介绍了以后呢，还会展现了如何在容器服务 KubeS 上部署一个 Istio 的一个基础架构，然后呢在利用 Istio 的 Service Mesh 架构，大家呢就可以进行服务网格的相关的运行了。好，今天的介绍就到这里了，谢谢大家，再见。大家好，我是阿里云容器服务的墨源。今天呢是我们 DevOps 企业最佳实践的第七节课程。